英超联赛刘国梁安排的六支战队有争议，而且呢陈梦啊他是选择加入到了王曼玉，外加上了陈幸彤所在的山东鲁能战队的。那么接下来呢，随着陈梦离开了深大，那么孙颖莎他将会呢凭借一个人的实力带队去冲击四名核心主力的，包括呢要去面对陈梦、王曼玉、钱天一、陈幸彤这四名核心主力。那么孙颖莎能否突破重围，凭借他个人的实力拿到比赛的冠军呢？真的让人期待。谈到这里之前，欢迎大家点赞关注，并且点一下收藏推荐。我们重点跟大家聊到，为什么刘国梁他本次的乒超联赛仅仅呢安排了六支战队出战，而且呢对接下来的比赛，陈梦为什么选择离开了孙颖莎，选择去到了王曼玉以及陈幸彤所在的战队呢？首先我们要聊到第一个问题啊，本次的乒超联赛呢，其中的安排确实有一定争议的。毕竟在我们年初所举行的乒乓乒超联赛呢，一共是有九个俱乐部参加比赛的。然而直到如今呢，那么乒超联赛只剩下六支战队来参加比拼了。而且呢在本次的比拼当中，女子乒乓球队呢其实差距非常的明显了，基本上呢冠军的荣誉要么是深圳大学，要么就是山东鲁能了。因为呢基本上国乒队伍的六大核心主力都是集中到这两支战队了。而且呢本次的比赛刘诗雯跟朱雨玲都没有选择参赛。朱雨玲呢她因为伤病的影响，因为呢在此前刚刚是康复了过来，那么他没有复出参加比赛，这非常正常。但是刘诗雯呢他也是直接选择了退出乒超联赛，这确实呢让本次比赛可以说呢少了一部分看点的。然后呢值得一提的是，本次的比拼陈梦他为什么要选择去到山东鲁能战队呢，选择离开孙颖莎所在的战队呢？难道说陈梦他真的害怕他的两大天敌、两大克星吗？也就是王曼玉跟陈幸彤啊。其实呢聊到这个问题啊，我们首先抛开刘国梁他本次的安排只剩下六支战队不说，那么我们了解到呢，接下来其实广大的球迷都会以为啊，孙颖莎跟陈梦原本呢他们所在的深圳大学呢是成功获得了此前的冠军的，那么接下来呢他们去面对着王曼玉、陈幸彤和钱天一所在的山东鲁能队，基本上呢可以相当于有一半一半的机会啊去击败他们，成功再次夺冠了。然而正在这个时候，陈梦他却选择去到了王曼玉以及陈幸彤两名选手所在的战队啊，只剩下孙颖莎一个人留在深圳大学了。那么提到这里呢，不少人就有提到，其实陈梦他很有可能是害怕输给王曼玉、输给陈幸彤，也就是再次输给这两名选手，所以呢才选择离开了孙颖莎，选择离开深圳大学。谈到这个问题呢，事实是否真的如此呢？其实我们了解到，陈梦是否害怕王曼玉，大家都知道的。包括了东京比赛之前，那么刘国梁举行了一场模拟赛，模拟赛当中女子单打决赛，王曼玉击败了陈梦。可以看得出来呢，现在的陈梦还真的有点打不过王曼玉。另外呢，在全运会比赛当中，陈幸彤3-1也击败了陈梦。之前的 WTT 比赛呢，陈幸彤半决赛同样呢4-3逆转了陈梦。所以说陈梦现在的情况，你说他真的打不过王曼玉跟陈幸彤，貌似有这种迹象，有这么一个趋势的。所以呢陈梦才选择退出了深圳大学，离开了孙颖莎，选择加盟到了王曼玉跟陈幸彤所在的山东鲁能战队。那么对接下来的比赛，这就意味着陈梦他选择了来到王曼玉这一支战队之后就可以成功夺冠吗？还真的不一定。因为呢当我们了解到孙颖莎他所在的深圳大学，除了他个人的能力以外呢，另外还搭档上了何卓佳以及顾玉婷这两大主力的。这两名选手呢虽然说是作为二线的主力，但是再来搭档上孙颖莎这名00后的选手，
沙沙他的爆发潜力是很大的。其实按照孙颖莎他的心态稳定性以及沙沙他只要在球场上能够爆发出来，相信孙颖莎哪怕说他一打四，也就是孙颖莎所在的深大这一支战队呢，去面对王曼玉、陈幸彤、钱天一，又或者说面对陈梦也好，相信孙颖莎他有这个能力爆发出来，去成功冲击比赛冠军。我个人也看好，哪怕说陈梦离开了深圳大学，那么孙颖莎他带队，莎莎依旧具备这个潜力，具备成为黑马的主力选手。大家是否看好孙颖莎呢？欢迎说出你的点评，也欢迎大家点点关注，我们下期视频接着聊球，下期。